Yeah, 大家好，我是 Beat 毕书尽，我们今天来这里拍我的这次的新的单曲，叫做 You're Gone 这首歌的 MV。对，我们现在还在现场。这首歌也是因为同时是我们的探雅姐，对，蔡健雅前辈帮我写的歌，终于邀到这首歌曲，我非常非常的喜欢。对我来说，这首歌非常重要，因为我的偶像帮我做，然后我的制作人最了解跟我创作歌手路这一条路一起合作的那个伙伴就是陈又琪，所以他很了解我的最近的情况，然后过来的一些过程，所以这首歌的歌词不管是歌词跟曲都还蛮接近我这个人的感觉，很贴我这样，所以也希望大家会喜欢这首歌，然后这首歌的 MV。泪落在脸颊的弧度，温热脸颊的孤独。You, 眺望着淡出的幸福。Love, finding love is easy.导演 setting 的景非常非常的有意思，因为他帮我 setting 了一个房间，可是很像一个监狱的一个房间，然后第一次拍这么密闭空间，然后其实我就今天导演跟我讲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房间里面就是不管是你的情绪、你的感情、你的一个秘密也好，就是心里面就是不想表达的东西，所以我在里面其实表达的都是我的就是比较痛苦的、不想讲话的、想吞下去但是吞不下去的那种问题也好，或者是感情也好，所以刚刚有一些画面比较激动。这次好像尝试了还蛮不一样的风格跟感觉，对视觉上的东西，所以希望大家也喜欢。了归